祝所有的小朋友节日快乐！大家好，我是王佳。今天6·1儿童节，准备带媳妇孩子出去玩一玩，溜达溜达，逛一逛。这个在这擦脸呢，这个已经收拾完了。儿子，小眼神儿，这个造型还可以哈。今天没太阳，还用戴遮阳帽吗？没太阳吗？你看。今天阴天啊，还下雨呢。今天。哇，这会儿外面有太阳。来口罩吧。出发！有什么东西忘带了吗？没有。没有吧？确定？都带好了啊。把钱带好就行了。谁呀？你带上我，不就等于带上钱一样吗？对，没毛病。其实这天好，应该上人民公园去溜达溜达。我也觉得，逛公园，公园里面也有好多好玩的了。现在准备去东七条路的人民公园看看，转一转。出发！到人民公园这个正门了。好多人。这人。今天天气也好，来的人也多。哎呦我这人，慢点儿呢啊！下去慢点儿。出来玩还得排队买票。哎呀，开始登船了，玩一下。慢点啊！你要往前点，儿子。拜拜嘴儿，小心点啊！拜拜。哎呦，爽不爽？好玩吗，儿子？好玩，都湿了，你身上都湿了。你知道咱出门忘带啥了吗？伞。下雨了啊！我再套圈。给我套啊！我刚套了一个小鱼，给我套啊！啊，行，我套。哎呀，给我了。套不着就那么地了啊！哎，没套着啊！这一次没套着。必须是活的，我套的。走啊，吃完哪呀？走吧，去吧。玩会儿篦子去。行。是吧？走啊。到万达了，也都是人。哎呀，哪都是人。胡萝卜市集，逛一逛。吃的玩的一条街。非遗文化，可以在这坐着吃。自选水果捞15。对。是吗？啊。15啊，你都选的啥呀？里面都有草莓、西瓜。行。大车货和小车货。哎，又来这里面玩了。哎呦我的天！这人。我感觉了。还有他鼻孔。
看看，哇，你抓的啊，真厉害！继续吧，继续抓。哦呦，差一点儿。玩完了，该回家了。坐后面你，给他全副武装了。到家了。今天玩的开心吗？开心。以后每年6·11都陪你玩一天啊。好的。今天视频就到这里吧。喜欢我们的多点点关注。拜拜。拜拜。